本院委员江慧珍、陈碧涵、吴玉仁、吴玉生等25人，针对内政部住宅补贴作业规定，申请人其贷款期间所需之利息补贴及租金补�贴，每户每月最高新台币3600元，由本部全额负担。但政府的良法美意却因为规定必须由房客提供收据，有些房东因担心遭到税捐单位的查税而拒绝提供证明给房客，导致房客申请资料迟迟无法提出，让政府租屋补贴政策大打折扣。本席要求内政部与财政部等部会应立即召开跨部会协商会议，研拟出让房东缴税又可让房客申请到租屋补贴的双赢政策，是否有当，请公决案。本院委员江慧珍。